耶稣光哦，太猛了吧！这个耶稣光，耶！太小了！哇！哦！耶稣光哦，太猛了吧！这个耶稣光，耶！哇，这个景色也太酷了吧！3个礼拜了，大海 ，Long time no see。大家好，我是狙击手小布。那今天是中秋节，然后先祝各位中秋节快乐。今天的话，一样来我们的狙击手基地。我昨天遥控还不错。昨天的话，大部分的人都是要然后也有鬼，然后另外我有看到比较特别就是有刺虫。那今天我们只有一个任务。就是在下午要赶回去家里烤肉前，至少要钓1、2条鱼回去吧，对不对？等一下我们就看一下有没有办法，就是带鱼回家，然后我们好好的来烤肉的时候来料理一下，好不好 ？OK，let's go。溜吗？有啊，有聊啊，左往右啊。有没有？干起来，先干起来！有没有东西？哎，你脚也中！干，真假的？2个都中哦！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有人呢！哇！哇吼！是啊！
哇，两个在我旁边同时中鱼，怒换小老鼠，怒换一个。大哥也中了，大哥也中了。有没有？我们在坡上打死他们的，打死他们的，打死他们的。哇，是好漂亮啊！下面，哇，稳稳的。今年第一只抖抖鱼，喂！小五是铁板，刚好帮大哥拉一下哦，可以，还有，爆头，如果你蓝色再送一个红蓝色，你还有蓝色啊？大哥又有了，哎！哎呀！哈哈哈！耶！中秋节快乐！中秋节快乐！为什么我没有？中秋节快乐！中秋节快乐！啊，掉了！掉了！对。2,000 years later. 好累哦。中秋节快乐！
节快乐！中秋节快乐！没有，我在收。中秋节快乐！可以啦！中秋节快乐！好累哦，超远的地方。好累。好嘞，好嘞，哎，累呀，棒！好，今天的钓组老样子，万年不败的 Surtate 10000型，然后神刃 BG， 然后今天比较特别的，这也是我第一次玩啊，就这个东西，这个应该是叫小老鼠吧？对，然后小老鼠前面一样是接直线，然后这个本来小老鼠钓组本来就已经有这些钓组，就是应该买的时候就已经全部都附好了。它下面的部分呢，一样还会再挂直线，只是我直线挂比较小，10号吧。然后我上面的前导用到16号。然后今天的大工程就是这个东西，弓角。对，这也是第一次玩啦，但没想到效果那么好。如果就是想要体验一下，就是Anna的这种爆发力的这种拉力的话，这个钓组可以试试看啦，因为这个就是一直在水表拉，就是很简单，没有什么太大超额的问题，好吧？不错，现在还没有中午，已经3只了，非常理想的成绩。今天如原本预期的目标，中午前有撞鱼，下午回去烤肉，所以等一下我们就带着这些大海赏识的宝物回去烤肉吧。我们直接用我们最粗暴的方法，直接抹盐。那因为那时候在海边的时候，其实都已经轻度杀好了。那还是建议海鱼的部分啊，能在海边就先处理的话，就先处理，因为海边你用的至少是那个海水嘛。那海水。因为有些人比较专业，会提到什么渗透压什么的，但对我来说的话，就是海水的部分啊，相较淡水还是会比较干净啊。他们走那个很可怕的树林的小路来，哎，对，他们走大同山啊，走大同山啊。可以，野人的吃法，野人的吃法，
这里面还有那个。有啦有啦。你先让他们吃啊。这鸡都要花好多时间。我都要流口水啦！你来了。我先拿几块。哎，可以。我看看是到底有些好。也可以吃。嗯。哦。真奇不吃鱼。好好吃哦。吃炸西米。这个应该还没烤吧？哦。那个在那边的烤过了，那边一次没烤了，把这个吃过来，这刚刚拿来真小，没有人拿的，好猛哦！他们就刚这是。好多，好多，有鬼！哎，来前面一群，前面一群！哇，老板，老板给我放鱼啊，老板！好爽哦！好爽啊！回不来啊！锁顶了，锁顶了没？